有真侪咧做居家隔离的民众，因为袂当出门，所以拢叫外送。但是外送员并唔知影叫餐的人客是毋是当咧做居家隔离。台北市美食外送工会今仔日就到卫福部发表诉求，希望外送公司会当全面强制这个无接触来送餐，也若无外送员真有可能会将做防疫的漏网。外送员送餐到府，但是疫情期间，府上是不是有人居家隔离？外送员经常是到现场才知影。把餐点给他，然后他在关门的那一刹那就很用力的咳嗽了一下，然后我就很害怕。虽然两大知名外送平台有提供人客伫订餐的时阵选择无接触送餐的服务，外送员就会把餐点放伫消费者指定所在。但是外送员若是想要知影送餐的对象是毋是当咧居家隔离，只会当顾客凭良心主动告知。万一顾客隐瞒，外送员可能就有感染的风险。非常多人是用接触送餐的，那比较有自知的才会跟我们私讯说，哦，他是居家隔离的人，对。但是很多不知道的，或是还有外国人的，那怎么办？外送员呼吁公司应该全面强制无接触送餐，保障员工权益。询问两间知名外送公司有无应，结果进前无回应。福潘达发出声明，若是有收到政府通知的暂时停止居家隔离消费者消费权限，嘛透过免外送费优惠，鼓励线上付款，避免甲消费者直接接触。美食外送产业工会嘛希望劳动主管机关重视这个问题，然后外送员加做防疫的看法。